现在的航空界，无论是美国的 F-119、F-135，还是俄罗斯那边力大专飞的 ALCF， 这些现役最顶级的五代机心脏，本质也就是个高级点的电风扇。各位不要觉得我说话嚣张，你把这些现在叱咤风云的涡扇、涡喷发动机拉到咱们今天的主角面前，那属实是纯纯的弟弟。接下来出场的就是21世纪最有潜力的空天动力，未来期待级的标配，理论推重比能轻松突破20以上的逆天存在。连现在一天到晚在军事频道刷存在感的超燃冲压发动机，在他面前也得乖乖叫声大哥，他就是脉冲震爆发动机。今天咱们就来好好盘一盘这个靠着一路放连环屁和打喷嚏来把飞机推到10马赫甚至20马赫的疯狂机器，到底是个什么抽象玩意儿。现在的五代机动力，比如美国的 F-22、F-35，他们的发动机虽然已经步入了推重比10的殿堂，这听起来好像很厉害，对吧？推力是自身重量的10倍。但是如果你拿个扳手把这些发动机拆开，你会发现里面大有玄机。传统的涡喷或者涡扇发动机，它的工作原理可以总结为4个字：吸、压、爆、排。进气道负责吸气，压气机负责把空气压实，燃烧室负责点火爆炸，涡轮和尾喷管负责排气。这套流程听起来很科学，但问题就出在压气机和涡轮上。为了把空气压缩到能够高效燃烧的程度，工程师必须在发动机前面塞进一堆密密麻麻的压气机叶片，而在后面还要塞进多级涡轮盘来驱动前面的压气机，再加上复杂的转轴、滑油冷却系统，加在一起给飞机带来了结构死重。好比你开了一家公司，为了让最核心的业务员好好干活，你非得给他配8个行政、6个 HR、4个财务和1个保洁。这些部门平时不产出利润，发工资的时候一个比一个能拿。在航空领域，这就叫死重。比如俄罗斯苏57用新一代的 AL51发动机，工程师为了减重，连进口的导流叶片都换了，一通操作猛如虎，结果整机一上秤1530公斤，推重比勉强凑了个11.4。美国给 F-35配的 F-135发动机确实猛，最大加力推力将近20吨，代价是嘛？体型极其庞大。这时候各国的军事佬们就不爽了，2-3马赫的速度在几十年前还能糊弄糊弄人，但在今天这个高超音速导弹满天飞的时代，2马赫也就是个活靶子。我们要的是高超音速，是6马赫、10马赫。想要达到这个目标，只能改良发动机。传统的方式无非就是今天优化一下叶片形状，明天换个耐高温的单晶材料，换汤不换药。甚至美国 F-47计划使用的变循环发动机，也就是个涡喷和涡扇的杂交版，低速省油，高速给力，但在绝对速度的上限面前依然突破不了。想要真正的突破，就必须进行一场变革。这时候脉冲震爆发动机一脚踹开会议室的门，大喊一声：从今天起，压气机和涡轮全给我优化掉，我要亲自上阵。与传统的发动机相比，脉冲震爆发动机最大的优势就是结构简单。发动机在理论上不需要任何复杂的压气机、涡轮等高温、高载荷旋转机械部件，极大地减轻了整机结构死重。那么问题来了，没有了压气机和涡轮，脉冲震爆发动机靠什么工作？答案简单粗暴，爆炸。为了理解这个抽象的玩意儿，咱们得先搞懂一个概念：燃烧和爆震的区别。在现役所有的普通喷气式发动机里，燃烧室里的动作都叫等压燃烧，意思就是燃料和空气混合后，火苗以亚音速的速度慢慢蔓延过去，整个过程是持续的、相对温和的。大家平时在外面看一架稳定飞行的战机，它屁股后面喷出的长长尾焰痕迹，一定是一条平稳的直线。这就像是一个人深吸了一口气，然后平稳地往外吹气。爆震是另一回事，爆震或者叫爆轰，它的火焰传播速度是超音速的，激波的速度极快，通常能达到每秒1400米以上，甚至是每秒3000米。在爆震发生的一瞬间，气体是被极其剧烈的瞬间加热膨胀，产生一道摧枯拉朽的超音速激波。脉冲震爆发动机的工作原理就是不要那些复杂的压气机，直接在燃烧室里注入燃料和空气，然后啪的点一把火，引发一次剧烈的爆震。爆炸产生的高温高压气体像子弹一样从尾部喷出去，产生巨大的推力。排气结束后，立马再吸入新鲜空气和燃料，再来一次爆炸。
相当于别人的发动机是在吹气，脉冲抱枕发动机是在打喷嚏，或者说是在高频的放连环屁，因为它是一点一点往外喷着炸的，所以你在空中看它的尾迹不是一条直线，而像是麻绳上搭了一串比较均匀的绳结。这个时候肯定有人要问了，飞机一顿一顿的往前炸，一会儿快一会儿慢，那坐在里面的飞行员不得被震成脑震荡？这点听起来很有道理，其实不然。虽然单次爆炸是脉冲式的，但只要打喷嚏的频率足够快，量变就会引起质变。当爆震循环的频率超过100赫兹，也就是1秒钟炸100次以上的时候，在宏观层面，我们就可以近似的认为它的工作过程是连续的，飞机能够获得一个相对平稳的连续推力，所以战机不会一会儿快一会儿慢，只会一直快。因为省去了压起机、涡轮机这些几百上千公斤的死重，脉冲抱枕发动机的理论推重比可以轻轻松松达到20以上。这是什么概念？就算是让板砖背着一头肥猪，也能让它在大气层里突破音障。从目前的发展来看，脉冲震爆发动机主要分为3大门派。第一派单管多管式，主打一个大老粗，这是目前实验室里最常见的结构，纯度极高，没有任何花里胡哨的设计。单管式就是一根长管子，前面装个进气阀门和点火器，后面全空着。工作的时候砰砰砰一顿炸，整根管子瞬间被烧得通红。如果觉得单管推力有限，那就多绑几根。比如美国通用电气公司就研制过一种5管脉冲抱枕发动机，把5根管子像加特林机枪一样绑在一起，轮流起爆，推力直接拉满。第二派混合式脉冲抱枕发动机，这种流派玩得比较花，他们认为一口吃不成个胖子，于是选择把抱枕管与传统的涡扇发动机结合，比如把脉冲震爆结构代替原来涡扇发动机的外涵道或者加力燃烧室。这就好比给一辆自行车焊了一个氮气加速系统，当需要巡航的时候就用涡扇慢慢飞，当需要冲刺逃命的时候一键开启震爆加力，化身秋名山车神。这比以前那种靠单纯往后喷油来增加推力的传统加力燃烧室要好玩得多，也狂暴得多。再往先进了说，它甚至能和火箭发动机结合，通过整合优化突破5马赫不在话下。第三派则是旋转抱枕发动机以及斜抱枕发动机，这一派是抱枕发动机的最终究极体，也是现在中美俄这些大玩家们拼命砸钱的绝对重点。普通脉冲震爆有个麻烦，就是你需要1秒钟点火上百次，火花塞都要累冒烟了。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工程师发明了旋转抱枕发动机，它的燃烧室不是一根管子，而是一个环形的通道，燃料和小孔里的空气注进去之后，只需要启动一次，然后形成的抱枕波就会在这个环形通道里一直绕着圈超音速旋转，转一圈就往外喷一股气。这不仅解决了高频点火的麻烦，而且工作更加稳定。这还没有结束，在旋转抱枕之上还有一种更狠的存在，斜抱枕发动机。这玩意儿的速度上限17马赫，原理极度科幻，利用飞行器在极高超音速下产生的激波，把空气极度压缩，然后在燃烧室正好与燃料混合，并瞬间发生震爆，也就是把阻力直接变成了起爆的火柴。虽然几句话就说完了，但难度非常高，基本上等于在大风力12级的台风眼中心，用一根受潮的火柴点燃一根头发丝，没个几十年的技术沉淀，估计连门槛都摸不到，目前只能封在图纸里。聊到这儿，有些懂行的观众可能要坐不住了，抱枕吹得这么神，那与这几年名满天下的超燃冲压发动机相比，谁更强一点？从航空动力的发展来看，高超音速系统确实有2位双子星，一个是超燃冲压，一个是脉冲抱枕。超燃冲压可以说是现在的绝对明星，它的理论速度范围是6到25马赫，在这个极高超音速区间里，它是唯一能够实现稳定高效推进的吸气式动力系统，而且它结构里完全没有任何活动部件，还是连续燃烧，没有抱枕那种剧烈的结构冲击，听起来很完美。但超燃冲压发动机有一个极其致命的缺陷，在静止状态下绝对没法自己启动，因为它的进气道必须在极高速度下迎着风冲刺，才能建立起燃烧室所需的压缩比。这就导致所有装了超燃冲压的飞行器必须得装一个火箭助推器或者大推力的涡喷发动机，别人得先把它像扔铅球一样加速到2马赫甚至3马赫以上，风速够了，这位少爷才能慢条斯理的点火。
只要速度一降下来，直接熄火罢工。而且超音速气流在它燃烧室里的驻留时间只有几毫秒，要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把燃料混合均匀并点燃，难度不亚于在龙卷风里点蚊香。而脉冲爆震发动机不是这样，它拥有全速与工作能力和零速四启动能力，不需要任何保姆，不需要额外的火箭助推，就停在跑道上给脚油，它自己就能完成从0马赫到10马赫的全程加速。更猛的还是它的热效率，涡扇发动机是等压燃烧，可以理解为压力还没到最高点，它就先漏气了，所以热效率只有 27%。而爆震发动机爆炸波速度极快，这就好比把火药塞在密闭的铁管里引爆，热量一点没浪费，热效率直接飙升到 49%。这个省下来的燃料足够战机多绕地球飞好几圈了。不过需要注意的是，脉冲爆震发动机虽然强，但是实现还有点难。其实早在1940年，苏联的核弹之父大物理学家亚科夫·泽尔多维奇就首次提出了利用爆震燃烧能量的可行性理论。到了二战晚期，德国人为了挽回败局，甚至搞出了脉冲喷气式的 V1导弹。虽然还不是严格意义上的爆震，从20世纪50年代到现在，美苏两家在这个领域砸了不知道多少亿的真金白银，但至今也没有哪家敢拍着胸脯说我完全搞定了。为什么？难度高。真正要让脉冲爆震发动机实用化，第一个要命的问题就是震动与噪音。虽然脉冲爆震发动机不会一会儿快一会儿慢，但震动少不了，1分钟引爆100次，那是什么感觉？爆震燃烧时产生的激波会带来很恐怖的高频震动和机械噪音。如果把它装在民航客机上，以往飞3个小时的航程确实只需要半个小时就能到，但在这半个小时里，乘客都要被摇废了。即便不用在人身上，这种震动对飞行器本身的机体结构以及那些精密的机载雷达、电子设备来说，也是一场灭顶之灾。还没等飞到敌区呢，自己的主板先被震碎了，属实是杀敌1000，自损800。第二个要命的问题，热疲劳与微操。典型的爆震过程，瞬间温度能达到1800摄氏度以上。在这种冰火两重天的高频切换下，发动机的前置控制阀门和点火系统寿命极度缩短。更离谱的是燃料混合，为了省空间，飞机必须带液态燃料，但是你要在1%秒的时间内把液态燃料和氧化剂完美雾化喷射，还有混合均匀并准时点火，慢0.1秒都不行。这不仅需要点火系统是个微操大师，还需要喷射系统在满足低成本、轻重量、小体积的前提下做到绝对的可靠。稍微出一点岔子，整个发动机就不叫发动机了，那叫一枚大当量的航空炸弹。目前各国的研究基本还在长长的机波管里做实验，也就是在静止气体中摸索。真正的飞行姿态下，发动机燃烧室的形状、喷嘴的设计怎么搞，大家还在摸着石头过河。但不管怎么说，脉冲爆震发动机绝对是人类航空动力领域一颗冉冉升起的新星，是一种具有革命性前途的推进系统。虽然现在的难点很多，但随着材料学与计算机模拟流体力学的突破，这些难题迟早会被攻克。一旦爆震发动机的问题被解决，那将是一场颠覆性的降维打击。对于商业航班来说，洲际旅行将变成城际通勤；对于军事领域来说，未来的战斗机、高超音速导弹甚至无人机都将迎来一次性能上的提升。